群里的朋友们，大家中午好。今天呢是2022年8月31号，星期三啊。今天是八月份的最后一天啊。今天到现在呢，我已经觉得今天开不了奖啊，所以我冷静了一下啊，冷静了一下。我昨天晚上一直是满怀信心的，但是后来看了一下各种情况，综合的判断啊，虽然距离八月份的圆满谢幕呢还有啊11个小时吧。啊，13个小时算错了，应该到今天晚上的12点才算到9月啊。按照这个事态的发展呢，大概率啊，90%以上的概率啊，八月份就是在我们满怀希望中啊，会带着稍许的失落啊，这么度过的。前两天我说过，对这个消息的信任啊，占90%以上啊，是有极大的主观成分，因为我是急切的希望它早点开。从我个人角度啊，缺钱啊，是吧？我的伙伴们也缺钱啊，是吧？没有人不想开网的，是吧？这是一笔多多少少，很多人是笔巨额的，少数人是个越少的人越想开，不是吗？哎，但是我们想和能不能实现之间啊是有距离的，我们被迫要接受这么一个冷酷又残酷的现实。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标题就叫猜不准，想得通，等得到。三句话，先说猜不准啊，也就是我前两天跟大家总结的规律，藏猫猫捉迷藏。这3年以来，我们的狗狗一直在跟我们捉迷藏。我说这3年以来所有的啊，不包括杰森那种伪造的啊，自己伪造的啊，我们说大多数的正能量的群友啊，伙伴释放出来的开网啊，基本都是真实的，但为什么一到时间就会变卦呢？就好像躲猫猫一样啊，包括这一次啊，最近的这一次，整个八月份是吧？感觉专门制造一个在不远处啊。触手可及的时间，当我们真的要准备伸出那只手去迎接的时候，他书拿走了啊，然后接着来下一波等待啊。而这一波消息呢，来得更真切啊，更真诚，更热烈，是吧？从内容来说，这次节点啊比以前更清晰，各种细节啊更具体，把很多已经在3年的等待的疲惫和焦虑之中的人重新唤起了希望，但是又产生了希望越大失望越大的这么一个常规的大概率的结果。其实我想啊，毕竟大家3年都这么过来的啊，不至于过度的难过啊。我们开吧，我们讲开奖，以后不讲，以后就讲开奖，那就改过来啊。开奖的事儿啊，目前为止，希望他早点跳出这个圈，跳出这种死循环啊。真到了要开的时候，他又躲猫猫了啊。那么很多人啊，我们说
第一个是说他真切，第二真诚，是吧？我们讲啊，释放消息的人的真诚的态度、真诚的心情、真诚的品格啊，他带着一种无私、无畏、无惧，啊，得到了我们广大善良、正直的小伙伴的一致的认可，大家都感受到，而且是非常的热烈和强力啊！但是一切都改变不了这个冰冷的现实。但是我想说，这是暂时的啊，改变不了它一定会开的这么一个结果啊，也是很多，我觉得这一波过去啊，很多人还是很成熟的。早在昨天前天就很多人已经做好准备了啊，说这一次就算落空了啊，那我们至少又在一种充满希望和期待的正能量的心情下啊，度过了这个难熬的日子。我们还是心怀感恩的，对任何释放好消息的人都是心怀感恩的，而且也充分给予理解的，因为很多事情由不得我们自己。在那整个八月等待的时候，我们也听到很多杂音，是吧？啊，很多群里面互相的争吵，非常激烈啊，非常激烈。那有一种言论啊，我觉得现在大家冷静下来，应该听得进去了啊。如果即使昨天前天有人稍微的讲一点冷静的话，都会被群殴啊。因为呢，好像是你但凡对这个日期呀、或者细节呀、有一点质疑呀，很快一堆人跳出来就指责你是不想开啊，这大帽子谁都戴不起，所以很多人就不敢讲话啊，大家一边倒的啊，为了自己心中的理想啊，已经到了赴汤蹈火啊，这么一个就节奏被带的非常非常的满啊。其实有时候啊，正是因为心虚啊，才是这么脆弱啊。我们今天也讲一下，不要那么脆弱啊，不要那么脆弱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真的是它一定会开啊，但不一定是在这个月份啊，不一定非要在这个月份，大概率不会在这个月份，难道不是吗？不在这个月份不等于它不开啊。对一些细节上有小记忆，比如说那个币究竟是不是两万呀？比如说这个那个呀，哎。不等于就不想开，不想开的人不会在群里面的。有的人坚持三年怼人了，啊，一路怼过来，谁说开都会怼，他的心里面没有所期盼，他干嘛待在这儿，是吧？大千世界那么美丽啊，人生那么短暂，他早都抓紧时间去做别的事情了。他之所以在群里面无非是心中还有所期盼，只是通过另外一种语言、另外一种情绪表达出来，我们叫做反向求证啊。然后谁要这么一说，嗨，就一顿哈哈群殴，哈哈，说他不想开啊，等等等等等等啊，不是不想开，正因为太想开了啊，想到了。连自己都觉得这事，哇，这么快，这么难的事，这么快就解决了，哎，有点那种近乡情怯啊，是吧？稍微的，但凡一点流露，就会被群起啊、攻之啊，甚至在群里成为过街老鼠。我想现在呢，应该冷静下来啊，因为这个开讲的事啊，说复杂也复杂，说简单也简单，大体的逻辑脉络啊，我们已经梳理得非常清楚啊，也就是说我们是想得通的啊。那么尤其昨天我们中午碰巧啊，碰巧我们说已经
沉默了两年的啊，某同事啊，发出了语音啊，发出了语音。他当时也让人产生一个错觉啊，这些两年没出来冒泡的大佬说话了啊，看来是真的了啊。但是你为什么？但是现在也不妨做另外一种解读呢，是吧？他们短短的话语里面并没有讲时间啊，只是讲了结果啊，只是让大家放心等，并没有对目前最流行的啊，传播最广的一种说法进行任何的评论，也没有对放消息的人进行任何的评论。那是否可以理解成他在暗示或者启发大家思考谁是真的美猴王？这个问题可难了，如来佛都判断不出来谁是真的美猴王了，何况我们绝大多数的普通群众。我们回头啊，刚才讲几个基本结论啊，我觉得大家都是认同的啊。时间差几天无损于啊，无损于我们很多人建立起来的这种新的信任啊。大不了啊，无非是人家传错了消息啊。那么对消息的准确性啊，我们说是复合猜不准原理，甚至我个人都觉得是本来确实就有这个时间啊，或者说真正的大佬就是这样一步一步的带着大家走向胜利的彼岸的，就好比当年的曹操指着远处的一片红花，哎，说那是一片梅子啊，瞬间大家觉得不再是那么口干舌燥了啊，心灵得到了充分的滋润，又有力气往前走了。那么时间呢，有可能啊，到现在来说啊，按照我个人的感觉啊，它真的是一个激动的点，而不是一个确定的点，也叫择时而出而不是定时而出，也就是经常官方那些官员经常讲的这个是没有时间表啊，没有时间表可以等于随时到来，也可以等于你讲的那个点它不会实现，你想不到的那个点它就来了，大家公认的那个点一定会落空。为什么？不要忘了啊，我们这个是多么敏感一个，这个时间节点是最敏感的一个问题啊！回归本来就是很敏感的问题，它是需要保密的，是需要保密的。但是我们每个人又是需要有信心、有希望、有力量的，这是一个矛盾的选择。如果一直没有消息，我们很多人啊会怎样？大家自己想一想，如果没有这些消息，你现在还会在群里面吗？可以各种想象的结果，但是大概率不会在这里守候的。但如果不在这里守候，我们的共识就破灭了。真的回归那一天，大家一定是手忙脚乱的，人心散了，队伍带不起来，但是谁来完成我们人民币国际化的伟大使命呢？而这个过程又是比较复杂，比较漫长，啊，可以说错综复杂。啊，我们不讲那些啊，国际国内的形势啊、政策呀，具体的又是，哎呦，法律呀、政策呀，哎，等等等等啊，那就更
比较烧脑的问题我们就不去想。从我们的生活经验啊，这难道不是一场利益的争夺吗？我们 PT 在618之前就有很多敌人和对手，他想重见天日，一定是悄悄的进村啊！如果他一直这么悄悄的，我们见不到一点点，嗅不到一点点的味道，找不到一点点的蛛丝马迹啊，早就会啊！一部分人觉得，哎，我放弃了，我认命了啊！我该干嘛干嘛，一部分人会走上极端啊，有的上街，有的上楼，都有可能，是吧？他是真的要回来，所以才会过一段时间，就像有些群友描绘的一样，过一段时间来一批人编个故事，哎，按照我们那个最佳评论员啊，我们六月份、七月份评选过的，啊，七月的剧本没人写啊，八月的剧本没想到啊，九月的剧本是不是要该写了啊？他不是按月排的啊，不是按月排的，他大概率是在倒计时啊，同志们，就是今天呢。只是八月啊，没开奖，只是八月没开奖，它不等于以后就不开奖。我想这个大家就越来越认同了啊。这八月份的整个故事里面，其实透露了很多真相的啊。我们说的细节啊，我们可以稍微忽略，大的框架、大的方向、大的结局，是不是？我们有些人啊，说是。多个渠道啊，我们大多数人是单一的渠道啊，我们只要广开言路嘛啊，听听不同的意见嘛，要比较对比嘛。但是这里面一个公约数啊，共同的指向是吧？比如说，哎，是那个交易所啊，比如说，哎，有那个人民币的稳定币啊等等问题，这些都是。一致性的啊，这些是在以前的各种消息里面没有出现的，而这些是经得起推敲。大家想了想，哦，是这么回事，只有这种结果啊，这种结果不是因为这种结果符合我们每个人内心的期待值，而是这种结果能够解释为什么让我们等了。那么长，那么久，那么难啊！即使从这个角度，我们对释放消息的人，哪怕是他节奏带的过满的，哎，首先还是要心怀感恩的。我想，正因为这次消息的真实度比较高啊，时间就是人家就是要跟你捉迷藏的，那怪不得传消息的人啊。有了这个底层逻辑啊，有了这种逻辑框架啊，我们也就觉得啊，他也不开也正常，但是他离开也就越来越近了。我们说啊，难道九月还会这样吗？十月还会这样吗？不希望，我希望我今天讲的就错了，开头就错了。就在讲的时候，像昨天很意外的，哎，有两位女士出来讲话一样，哎，我还没有落地，咣当开了，哎，那多好啊！那是打老夫的脸，欢迎打脸啊！只要开了，我们说一开解千愁啊。但是啊，冷静的想想啊，我们不希望九月份。再有新的故事情节，真正的
要开的时候应该是这里的黎明静悄悄那么一种状态。那么现在是不是接近这种状态？回头看八月份啊，讲的那么具体，那么真切，那么热烈，那还需要更热烈、更具体、更真切、更满的节奏吗？真来了的时候，大家也当狼来了。所谓的狼来了，狼什么时候来？就是在你觉得不可能来了的时候，他才会来。我想整个九月啊，不要说整个九月，我进入九月，不要把货说那么远啊，我一天都不愿多等啊，未来吧。啊，我想再编什么样的传说啊？再不编啊，没有撒编啊，别人在撒编啊，我觉得有的人没有撒编啊，说撒编的人没有撒编啊，他只是啊在转达获得的啊消息。那么再有这样的，我想很多人会麻木的，不会那么热烈的，会躺平的。时间一久啊，很多人我们讲物极必反。那么理智的人其实啊，理智的人是有的，越来越多的，八月要比七月多，今年要比去年多，也就是那些在大家都很狂热的时候，在群里面被你们群殴的那些人，你回头想一下，人家讲的有没有道理？当然，我讲的是对这个事情本身啊，讲人的一概忽略啊，不要限于八卦，我们关注的是开往。我们关注的开讲，有时候啊，人在找不到方向的时候，就陷于八卦，啊，议论这个人，议论那个人，扒这个人，扒那个人，扒来扒去，离题越来越远啊，就像小时候看电影，这是好人，那是坏人，啊，等电影演完了才发现啊，原来你看的好人是个坏人，是个大坏蛋。但是我们现在不是小时候，不是在看电影，我们在经历自己的人生，不是吗？那么这说到这个时候，我觉得不要把好坏挂在前面，老早老早就讲了，很不成熟。第一，你看不出谁好谁坏；第二，看出来又能怎样？你不是来选总统，也不是来找对象，人家的好坏跟你一毛钱关系都没有。我们是在投资，我们在金融，我们在区块链，这是目前世界上最复杂最新的没有游戏规则的丛林社会。如果他说是江，有人说这是江湖，那这是一个最黑的最深的一个江湖啊。有人讲啊，江湖不是打打杀杀，没错，江湖是人情世故。人情世故的背后是什么？新闻哲夫老师早都讲透了啊，忘了吗？不立不起早，我们是来找开往吧，不是来选美国总统啊，不是给你自己找对象啊，不要先急着说人家是好是坏，只有潮水退去啊，再下结论也不迟。但是我记得3年前我就讲了啊，真假比消息比好坏要重要，只有真的信息才能得出真的判断，
那些让你听起来舒服的，大概率，只是一时让你感觉到比较麻木。但是呢，我们需要这种麻木，我们以前把它叫做善意的谎言啊。但是呢，我认为这消息不是谎言啊，它是传闻啊。如果说有人在制造谎言，也不是传播消息的人制造的，他是无辜的。那么说，未来有没有人在继续编故事带节奏？一定会有。我们不希望有啊，没有人编故事的时候，也许真的光芒星就来了。但凡有故事，那一定是在安慰大家。所以我们不要纠结，不要斤斤计较，说过的六月报没报，说过的八月开没开，你不应该感恩你在这样方式度过吧。六月和八月总比各个群里要么鸦雀无声，要么一片迷茫抱怨，甚至是搬弄是非里面度过吧。我觉得这是善意的啊，即使最后没有兑现，它也是善意的，客观上也是不错的。就好像那个打了激素的食品啊，多了是有害的啊，不要过量，不要上头。就像很多群里面啊，很多人讲的一句话，有消息总比没有消息好。我也是慢慢认同这句话的，曾经我比较有这个消息洁癖啊，来个什么都要给他拆解的体无完肤啊，这样也确实不太好啊。大家是需要在枯燥的生活里面是需要安慰剂的啊，所以有些无伤大雅的事情啊，无伤大雅的采取个宽容的态度，这也是我从两个星期前吧啊，我的群里面逐步的对外开放啊，对内搞活啊，现在呢气氛也是吵来吵去，吵来吵去呢，我就当个裁，也不当裁判啊，就当个群管啊，不要违背底线啊，你吵架吵得再激烈啊，不要骂人，对不对？这当然是我群里啊，我管不着别人啊，我群里面的群规啊，不能骂人啊，只要有这个底线啊，大家多听一听不同意见啊。以前长期搞一言堂啊，我后来也纳闷啊，我简直就成了啊传说中的慰安妇啊，群呢也搞成了一个叫什么啊，叫温室大棚啊，大家见不到外面的风雨啊，那是一种虚假的平和啊。那么大家打开窗户啊，多听听不同意见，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啊，像个真正的成年人那样去到大风大浪里面去考验我们自己的认知。但是我感觉效果还不错的啊，效果不错的是吧。我们也是跟整个啊，我们所有的绝大多数的普通用户的心情保持同频的节奏啊，每天啊有新的语音我们都及时发到各群啊，大家见仁见智，各抒己见，是吧。我们说真金不怕火炼，真相经得起考验，不是吗？所以我们说等待开讲真是一场漫长的修行啊。但是呢，虽然哈，我们修行会一直继续，但是
我们不希望啊，以开讲这事情啊，再等得太久啊，这是再久有点太惨无人道了。很多人啊，比如说明天就开学了啊，有些伙伴的孩子就面临着学习问题啊，这些严峻的现实，我们有时候真的轻松不起来啊。所以是很早就跟大家交流过啊，对一切带节奏的一定要冷静，用审慎性的原则，就像银行那样，到账才算数，是吧？没到账，那就做好第二手准备，主动性的、提前的，把未来要开支的计划做好，不要单一的、一根筋的等一个事情，啊，一旦落空，是多么的被动。这不应该是在三年以后1000多天以后再提醒大家这一点，但是那天我听到有人就因为节奏的变化，因为节奏的落空，又采取了不理智的行为啊！不要这样，我们是等得到的，这点我有充分的信心，不会因为某个节奏每个事情落空而有丝毫的磨灭啊，相反啊，正因为有一波一波的节奏啊，刚才跟大家说了啊，它必须是悄悄来到的，那么所有的节奏一定会跟你捉迷藏的。如果没有节奏，那也是很不人道的，也是大家讲的，有消息总比没有消息好。所以啊，我们对消息一定要理性的、客观的、辩证的，又从容的去对待它，也要宽容的对待那些被认为啊带节奏的人。我觉得越来越多人啊接受这一点之后啊，真的离我们那一天就越来越近，就真的不远了啊！我们是一定等得到的，而且这时间真的不用太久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啊！最后还是祝各位心情愉快啊！谢谢。